混得不错，兄弟们都穿得蛮体面的，恭喜你啊！一直照着你的板路在走。兄弟啊，不要羡慕我，我们是有革命情感的，还记得吗？当年我进去管训前，只有你来送我。今天我好了，我也要让你好。别开玩笑了。我没你那么好命，我不好意思尊重你，你才是老大，拜拜。你只是个屁！我明天你别工作了，你。